对，来。这些是我的故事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自己要下手。而且啊，吐槽很简单的，不要太过严肃，轻松。OK， 很简单，你们的脚、手罢了，没有其他的东西。吐槽就是捏你的手跟脚。OK， 说不要像木材一样硬硬的，不可以。OK， 明白没有？说简单的，说很，说哪里什么样？怎么样？说左脚先动，左脚要九十度，为什么要九十度？这是要求一、第二。然后这个脚不要松，小腿不要收起来，放出来。从你那边看过来，是不是一个天使？像不像 ？OK， 你来这里也一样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放轻松，纪念，正常。OK， 之后张海马苏巴利怎么办？左右左开脚，不要踩到天了啊！来。拉开，你扯的距离，会不会？会还是不会？会。好，你站着，手放旁边，让你放吧。我教你一正，你脚开成大字模。讲会，做就另外一个。OK， 手握拳头就是，不就叫你打人。OK。就在你们的旁边，如果是穿西裤，你这一条线的旁边，对了，啊，然后不要有动啊，是这样啊，没有动的，然后挺胸，不要像一个老人一样，是不是？好，来，一起，就是我要你们一起喊出来。OK， 把你们是，这里，安安，这里，然后手去后面，啊，夹住，抬头，手牵手，哎，明白没有？明白。这吐槽只有两句话，明白 ？Yes， sir， 跟。也是一个，明白没有？ Yes, sir. 没有喊，好，我问问你能不能当别手头？上下，五下，来，